最近消息关心到，来台展店五年的一兰拉面在今天发出了公告，台湾地区将在12月1号上午10点开始要调整商品价格了。而如果点一碗基本款的拉面，将要涨价10块钱，从288元变成298元。未来再加面的话，也会从58块调涨到60块。